大家好，我是末端，欢迎来到科技梦星云。这期主要讲的是 Remotion 做视频，也就是直接使用代码做视频，而不再需要剪辑软件之类的东西。这个是它的官网，安装和使用也都很简单，基本上你只需要先把 Node 和 NPM 装了就可以。我本地 Node 和 NPM 是都已经装了，有兴趣用代码做视频的小伙伴，如果还没有装 Node.js， 可以到它的官网去装一下。使用 Remotion 呢，也就是使用代码做视频，就像是驯服了《山海经》里的文文兽，这种神兽见人则笑，能言善辩，你的键盘就仿佛在和它聊天。你输入一行代码，它吐一段动画，改一个参数，它立刻生成一个特效，无需跪求剪辑软件就能把创意自动变成视频。当然一般情况下我们都是从基础开始，如果大家有兴趣我会讲得更深一些，不过一般情况下都是要从基础开始。按他这里的讲法是可以和 Cloud Code 一起工作的，但是 Cloud Code 不是免费的。但是如果你本来就已经用了 Cloud Code， 你可以继续用 Cloud Code。在本例中会用到的是 Anti-Gravity， 这个是谷歌推出的。如果有想用 Anti-Gravity 的小伙伴，可以直接去官网下载就能安装就能用，需要一个谷歌账号。这个 Remotion 是有很多功能的，而且它还有相当的 AI 的技能。如果大家喜欢的话，我们可以做更深入的研究。话不多说，我们从最简单的开始。希望这个时候你已经把 Node 安装了，装好了 Node 就可以直接开始用了。复制这官网的这一条命令，粘贴到终端里面，给一个名字，这个名字是可以自定义的。比如说我就自定义这么一个文件夹的名字，按回车，这样它就会开始安装了。它问是不是要继续，输入 Y 让它继续，然后它会弹出 templates， 也就是它的模板了。一般情况下你可以选择第一个，因为第一个是叫 blank， 也就是一个空模板。如果你想看一个基础的例子，你就选第二个，这个是叫做 Hello World， 它是 TypeScript 版的。如果你想直接看完例子就能用，你可以选择它下面这个 Hello World JavaScript 版本。这两个都是简单 Hello World 的 templates， 唯一的区别是 Hello World 这个是 TypeScript 的，而 Hello World JavaScript 则是 JavaScript 版的。 TypeScript 的这个需要稍微编译一下。当然了，它还有很多其他的版本，前面是版本的名字，后面是这个版本的作用，按你自己的喜好去选。我就正常选这个 Hello World， 按回车。需不需要 Tailwind CSS， 选需要。需不需要 Agent Skills， 选需要。这个 Agent Skills 实际上就是在官网的 AI 底下的这里 Skills， 你点一下进去就会看见了。你要是选不要呢，之后你也可以再安装的，这个没有太大关系。这个直接选它推荐的 Scope， 选 Project， 我们只要让它在项目里面起作用就可以了。这个选它推荐的，这个选 Yes，这样创建好项目的时候它也会自动安装依赖。当然也没有关系，你之后再去安装依赖也可以。要不要在 Cursor 里面打开？因为我们等一会儿会用的是 Anti-Gravity， 所以选 No。 但是如果你本地就有 Cursor， 你就可以选 Yes。 在本例中我选 No。 用这个命令查看一下，好的，这个 Remotion Basic 1 的项目就已经创建好了。清理一下页面，使用 Anti-Gravity打开我们刚才创建这个 Remotion Basic 1 的项目，相信作者，因为作者不就是我嘛。打开我们的项目以后，我们会看见它支持很多这种带 AI 编程功能的 IDE， 但这不是我们的重点。我们打开 SRC， 打开 Hello World， 这就是它的一个基本的例子。换言之，也就是说它每一个动画都是一个 component， 然后打开 root， 在 root 里面就会看到，只要把 component 加入到 root 里面，它就会变成一个可以查看的动画。在终端里面，我们用这个命令进入到刚才创建的这个项目里，用羊安装一下一些常用的依赖。这个是做 3D 用的，这个也是做 3D 用的。Lodash 只是满装的，这个是用来做字幕的，后面这些也都是做 3D 用的。摁一下回车，这样它就开始装了。安装会需要一点时间，稍微等一会儿。不只有这些依赖啊，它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依赖啊，因为它几乎能够适应各种各样的视频制作。
在科技纪年的这一篇博客里面就可以看到它这里对有好多的依赖的一个列表，这依赖是些什么，能够用来做什么，适用于什么场景，有一些什么核心的优势。这次会讲到的一个例子就是这个 3D 的一个用法，当然我们是从基础开始讲。很快所有的依赖也都安装好了，清空一下页面，我们开始用代码做第一个动画。如果你说你不会代码没有关系，这不有 AI 的嘛。在这里我们选 Fast， 这样 AI 就会直接开始作用于你的项目。在 Anti-Gravity 的 AI 对话面板里面有2个选项，左边这个是模式，右边这个是模型。左边这个选 Fast， 它就会直接作用于你的项目。右边这个点一下，选一个你喜欢的。那为了快速出结果，我们就选 Dreamline 3 Flash， 因为这个快一点。如果你说你不会代码，那我们就让 AI 写。就比如说你给这样一段提示词，让它做一个文字云的动画，视频的时长是10秒，给30个单词做文字云。文字云要有浮动和局部放大缩小的效果，视频比例16:9。点击发送，这样它就开始思考和生成了。点接受，它开始阅读和分析你的项目。稍微等一下，开始创建文件夹了。点接受，基本上就是让 AI 帮你写就好了。生成了文件，也修改了 root 到 TSX。好的，这样就全部生成好了。生成好了以后，点 Accept All， 这样文字云的 component 就好了，而且它也已经被加入到 root 到 TSX 里面去了。整个过程都是 AI 自动做的，我唯一添加的就是把音乐添加到这个文件夹底下。当然，默认情况下，你直接把音乐文件放到 public 文件夹底下也是可以的。我只是习惯把它放到 assets 底下。我们之前说的是要10秒钟，帧率是30， 10秒，那一共就是要300。这个是16:9的比例。然后打开 package 到 JSON， 找到 scripts， 添加2条命令。这个是预览的命令，这个是渲染出片的命令。最后会输出到 out 文件夹底下。文件名是 Word Cloud MP4， 保存一下，打开一下 Anti-Gravity 的终端，输入 Yarn Preview， 我们可以先来预览一下，这样它就打开了预览的界面，选中我们刚才做的这个文字云的视频，它是有音乐的，因为音轨已经被放进来了，但是我戴着耳机也许你们听不见，但是播放是完全没问题的。刚才关了耳机就看了一下播放，这样应该是能够看到播放的效果，也能够听到音乐。如果觉得没有什么问题，到这里停止预览，复制 render 命令，用这个命令开始渲染输出。稍等一下，其实渲染也蛮快的，这样就渲染好了。我们可以在这里这个 out 底下，我们可以在这个 out 文件夹底下看到我们渲染出来的文件的结果。双击，我们看一下它的效果。是的，也是完全可以播放的。这样大家也都看到了，代码做视频就是如此的简单。文字云的动画做好了，做好以后就关掉。刚才是16:9的，我们再做一个9:16的，也就是手机端的视频。同时我们需要给3张图片，这个图片给了就是做滚动播放用的，要有淡入淡出的转场效果，要有字幕，最终还要能够输出字幕文件。视频比例是9:16，点击发送，剩下的你就 finger cross 等待一下就好了。顺便说一下 Dreamline 的模型每一天是有使用的限制的，正常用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如果你要大量使用的话，最好还是要付费，或者你也可以使用官网推荐的 Cloud Code， 但是常看我视频小伙伴知道我视频主打的是不花钱，而且我自己觉得用免费的 AI IDE 好像也没有什么问题。这样就生成好了，生成好了就点接受，这样第二个视频的 component 就好了，它也已经被加载到 root 里面去了。这个是做字幕的文件，这个是生成字幕的命令，这些全部都是 AI 自动生成的。我们再来预览一下，使用这个命令进行预览，按回车，
这样就在浏览器里面看到了，这是我们新生成的视频。它这个图是怎么来的呢？图就在这里啊，在 Public 文件夹底下，这3张图是我随便找的，拖进去就好。它们在这里被引用啊，这个是 AI 做的，你不用管它。我们去看预览，点击播放预览，这样大家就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有淡入淡出效果的滚屏动画，它的尺寸是手机版的。关掉。这个例子就可以解决手机的尺寸、滚屏、输入素材、淡入淡出特效。它不只有淡入淡出特效，它还有别的特效。目前就做一个淡入淡出，它是一个简单的例子。如果觉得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就继续做第3个动画。第3个动画是一个 3D 的动画。停掉预览，我们输入提示词，继续让 AI 为我们干活。这是一个 3D 的猫打导弹的动画。导弹弹头是鲨鱼头，猫咪的话可以参考蓝胖子。这是一个 3D 的视频，点击发送，点接受，这帮我们创建了文件夹。接下来应该是要帮我们创建文件内容，稍等一下，让 AI 去干活。生成好了就点全部接受，回到 package.json， 我们还没有试验这个生成字幕的命令，也很简单，输入羊，给命令，按回车，这样字幕就生成好了。在 Alt 文件夹底下，这个就是字幕了，这个就是有时间轴的 SRT 字幕。关掉 AI 继续修改了一些文件，我们点 Accept All， 关掉上一个动画，关掉字幕文件。这个就是生成好的猫打导弹的 component， 它也已经被添加到 root 到 tsx 里面去了。聪明的你一定知道，我们这会又要养 preview 了。输入命令按回车，在 preview 里面点一下播放。这个蓝胖子有点问题，这个导弹和爆炸的效果都有一点问题。回到编译器，猫没有 3D 的效果，导弹没有鲨鱼头，我们需要视频具有更好的动态效果。回到 IDE 的编译器，给一个提示词，让 AI 继续帮我们修改，点发送，稍等一会儿，修改好了就点接受。看了一下 AI 做了比较多的修改，我们刚才没有关掉 Preview， 这下直接去浏览器里看一下，这个感觉好多了，但是手还是穿过了身体。看一下播放效果，也有鲨鱼头，这个爆炸比刚才好点。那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继续使用提示词，让 AI 继续帮你修改。今天讲了3个，第一个是文字云加音乐，第二个是手机尺寸的视频，自定义输入的图片，有滚屏有简单特效，并且最终能输出字幕。第3个讲的是 3D 效果的视频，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试一试，请点赞订阅支持我的创作，谢谢。